郑伟拼得凶，但这球已经球进算了 ，goaltending。哇！突然间在这几波的来回，工程师找到了活力。哦，这有，就是看你有没有办法把握住哦。郑伟的出，这场比赛梦想家的命中率也三分线将近30%，但工程师呢刚好是25%。郑伟，哇，就这球并没有造成犯规，还是钱肯给球时造成了。第四节现在反而看起来对工程师是比较有利的，是因为在第三节狠投受伤之后，他们也本来就只能使用一个仰角。对，那现在双方是基准。